翻，没打中，继续吸。咱家这边照灯，还有这么玩的，一个照一个吸，两个人打双人配合。我觉得这把的话，求生者，在前期不落下风，但是打到中后期呢，毕竟地图上面来讲，团长会好打一点啊，也不能说有优势吧，看他的一个残局。第一波上来肯定是追先知的，直接丢伞嘛。这边先知是没有往船里面走，但是团长这边是似乎看到了啊，一个丢伞压一压你的走位，没有上船。哎，这个是怎么说？先知直接往外拉拉点，哎，就纯拉点，我跟你拉一段距离，除非你丢伞能直接丢到我，要不然的话这一波拉你，比如说你看。对吧，时间上面外面机子都已经开始修了，总量加起来都快到一台了，拉点先拉你一轮，后续的话牵制就扎扎实实的顶鸟，该顶鸟顶鸟，该交飞轮交飞轮，反正把这个下线给保了。他会不会有可能这边吃完伤害以后再往船上面走啊？感觉这个牵制的话，这波鸟消以后直接吃了一个蓄力刀有点亏的。这边丢伞一个摇铃，先知有飞轮没交出来，好的，那么前期的一个击倒是总量加起来不到两台完成，人挂上的话密码机总量两台，比我想象当中前期的牵制时间要短。想象当中这个牵制时间呢，应该是能够到达总量要到三台的样子啊。我觉得这个局求生者就有机会了，因为这个局我刚刚给大家讲，就打到中后期我觉得团长更有机会一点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套阵容是可消耗的阵容，对吧？你像子岸家可能灯没那么好消耗，古董商的棍子，佣兵的护臂，其实相对来讲，哎，想要拿落地刀，想要拿落地刀啊，落地刀一刀，好，这边开吸魂吗？开吸魂压过来，这边再追第二刀，追佣兵，双倒完成。不对呀，不对劲啊，这波这个落地刀被压得很。咱家来保先知，蓄力飞轮顶，一刀打中子岸家，但先知他不一定能走得了。这边是子岸家掩护先知，先知在这边当你面吸鸟，照着自己手里有飞轮，这个鸟的话吸了60%还不够，还不够，翻没打中，继续吸。咱家这边照灯，还有这么玩的，一个照一个吸，两个人打双人配合。哎，你别说，这波咱家确实是打出点东西来。先这边的鸟快好了，它是有飞轮可以保底的，我飞轮保。也可以吧，这边古董商来救嘛，古董商这边机子修完，机子差的不多了，这边差三家最后一台机子他去修，佣兵这边机子修完，他甚至还可以过去扛刀什么的。这先知救下来有，这先知救下来有，有鸟有飞轮，这边是过来拦了，那佣兵得走，佣兵得过去救人，佣兵得补救，佣兵得放手了，快快快，古董商被拦住了，救不了了。佣兵如果连跳护臂可以救的，这个先知真值得一救啊！那没了，这先知带鸟去世。这波其实我觉得第一时间古董商这边爆，佣兵直接护臂跳过去，即便是被拦，就回头丢伞，他也有机会能把人救下来。救下来你就有的打，因为你救下来以后，你这边古董商赶到了可以打架。三家把自己的机子修完以后，再去补佣兵的机子嘛，离得也不是很远的。这波其实佣兵得过去打的，因为这个先知他是很有东西，他有鸟有飞轮，再加上外面还有一个古董商，古董商的打架可以保他的。一个摇铃没摇到，这里对于子岸家来讲，现在有个很大的问题呢，就是这边是遗产机，不过呢还好的一点是什么呢，外面队友已经起心机了，回头蓄力刀带走。佣兵摸了一根针还可以把状态补完，三人开门战友。只是呢我开头给大家讲过，这套阵容是一套可消耗的阵容，打到残局团长这边以纯消耗的方式来跟你们换，
即便穷者真的能打出一个三人开门战，也是一个偏向于多白板的三人开门战。追刀，棍子是交完了啊，这边古董烧还能再拖一会儿。佣兵的话再拔眼，把自然家摸起来，那边吃刀，三人开门战应该是有的，因为他们两边修嘛。自然家这边的话，其实我觉得要补个状态，最好补个状态，不要强行去抢机子。因为这个时候团长他其实更想做的事情不是上挂，而是消耗，他也更愿意去做消耗。但你上挂挂个一次，挂个两次，即便是打出一个开门战上挂飞的缺口，万一机子被抢完了，对吧，一切都不好说。但是我把你东西全部耗完了，那是实实在在的耗完了。骗下来了，好，这边一个摇铃，有机会吗？慢慢的穷者这边的状态道具都已经快被清空了啊。这就是我讲的，本来的话呢，其实如果说能够去救一波先知的话呢，通过那波打架其实是比较顺利的，可以把密码机拖出来的。在我看来，一个摇铃，咱家这边这把呢，不得不说啊，我觉得那个豹哥，因为这个好像刚豹哥说是他在打嘛，就是这把慈安家的一个操作啊，作用还是蛮大的啊，作用还是蛮大的。丢伞赶过来，这里团长要压住了，好像开门战的话，飞轮先顶还不错，手里面还有根魔术棒，还能再拖，那边的话再补状态，状态补完，要不就直接补状态吧。不要抢机子了，这个时候先把状态给补了。他们这样子打的话还是要被消耗，我觉得就先把状态至少补一个满血的人，特别是子弹家把他状态给补满了，然后子弹家满血在那边修会不会好一点。你这半血修就等于说给个目标啊。这里三家好像是抢不完这个机子，因为他被碾压着。这两号佣兵要吃一刀，团长这一波只要能完成击倒佣兵，89，哇，这佣兵拖得有点久，拖得有点久，90多，哎，这那点亮了，点亮了，三人开门战一波摇铃还没摇中，跟我想的又不一样了。我本来想象当中这边快速击倒佣兵，不过他当时的话是丢伞过来，好像没有丢伞回头的一个伞了。这波感觉团长好像吃了个大亏，因为他真的完全有能力把这波机子压住，直接把穷者一波给摁掉的，开门战都见不到。现在的话突然感觉怎么反转了啊？啊，飞轮有没有？没有。这里的话佣兵是个骄字旗，这是一个张狂速伞。挂这边团长还想去骗一手这个慈岸家的感觉，来，你出来救，你出来救，因为这个人不太可能给你救下来，我挽留还有60多秒，一个护臂跳，这救下来，两个人都有飞轮啊，飞轮先躲，追谁？追子安家，一刀没中，子安家再去救佣兵吗？这边如果你抓古董双的话，子安家可能会去救佣兵，所以说这边选择谁去救佣兵，我抓谁，没错，没有任何问题。再找人，对，我觉得还是不应该救，就即便是救下来，大家也可以看到你两个里面也只能走一个。如果说从马后炮的角度来看呢，当时慈岸家发现古董商在被追的时候啊，第一时间去干嘛？去摸佣兵，把这佣兵摸起来，外面两个活口的情况下，应该是有机会能平，但是可能性也很小。上来直接一个四抓，我团长又来收割我们的夜宵了。
来看一下啊，这边的话牧师、囚徒、前锋加教授，这个阵容有一点硬刚的意思了。看一下这把上来抓谁啊，我是蛮期待看看这把会不会，一般来说呢这个阵容可能会抓囚徒为主，但是囚徒如果说哎，找到了，这边的话飞轮双弹的囚徒，外面还有一个前锋，可能可以给到一定的策应。丢伞，变白，这里一个电断，但是这块板子没有下。这波其实这块板子感觉要下呀，电了以后下板子会不会更舒服一点？那这里的话是教授过来掩护，速伞张狂开技能。然后教授当移动门帮忙来卡这个交互点，但是被让翻过去了，让翻过去。囚徒现在手里面还有一个飞轮，前面这个窗口速伞捡个壳顶壳，好的，干扰到教授的修机了，现在干扰到教授的修机了。所以说囚徒的牵制如果说就按这个时间点倒在这边的话呢，这把穷者是血炸的，他得再拖。还好手里有个飞轮啊，还好手里有个飞轮，一个摇铃飞轮兵交掉，在这边还有机会吗？可以进来板子一拍，现在总量是到了两台，我们待会儿看一下前锋的位置在哪里，前锋的位置是在大门，离得还是有点远的。囚徒这边的话是拉走了，看这边还有个板弹加速，看这波板弹加速，一个板弹加速，教授这边过来想掩护，一个摇铃摇中，那么这边囚徒应该是要倒了。总量两台半还可以啊，只是这把穷者是没有一个人带搏命的，这个囚徒又是一个没有大心脏的角色点，因此这个局想要出四人开门战有点困难。嗯，核心看前锋啊，核心看前锋的发挥。这里的话教授顶壳，谁救？站着别动，我来帮你。前锋来救，教授这边不救吗？应该还是教授救，前锋只是过来打架而已，先吃刀把人救下来。囚徒有电，那这样的话是教授走修机子，囚徒交电往外转，这边丢伞变白，教授想来掩护一手，那这样的话等于说是教授倒了。这边一个侧边刀器把囚徒也给带了啊！哎，这侧刀我没看清楚呀。看前锋啊，看前锋啊！现在一切的一切看前锋，因为前锋现在是求生者的。有点不敢讲话了，但是确实这把前锋打得好，上线可能是四人开。囚徒这边焦自己起来了，手里还有个飞轮，一个摇铃飞轮顶掉。囚徒的电还差一点点，能不能续出这一口电？哎呦，续出来了，续出来，板子一拍，外面机子还差最后一台，前锋这边还没起来，能不能起来？起来再打波架都有可能四人开门战的，真的就看前锋起不起得来了。这里最后一台机子牧师在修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前锋在哪里。前锋还在被摸，好，起来了，快来救救驾。囚徒说我靠自己已经够了，这波囚徒起来没倒真的不错了，剩下就看前锋这边了，前锋教授全来了，两个人可以打。你这边插一个眼，顶多就是干扰一下密码机而已。所以说这把大家可以看到，即便是前锋的发挥并不是那么的尽如人意，但是还是快要打出一个四人开门战的面了。那么这边你挂不了这个囚徒，对吧？儿子，这波让团长直接把人给挂了也行吧，再救一波啊！这边教授是可以顶壳救的，前锋还有球，密码机再顶，哇！这边牧师开始强行来了，再顶，哎，我就当着你的面修，你能拿我怎么地？你再打我倒地，队友呢？队友，
密码机点亮，这边教授掩护顶壳，爱无敌壳，开板子，这就是四黑。这一把，而且我们肉眼可见，求生者是没有完全把这个阵容打出上限啊。他们要是打出上限，你可以想象这把速散有多难，对吧？即便是中间可能稍有一些差池，但是还是出现了一个四人开门战。那么这边教授是教自己的，那边的话前锋的门刚开始点，要抓这边的囚徒。这个囚徒很强，这个囚徒有飞轮，他有电，你拿他，我说实话啊，教授哦，不对对对对对对对，速散这边要击倒这个囚徒，每一个三四十秒钟，想都不要想啊，想都不要想，甚至囚徒这边有可能要多跑了，因为这里这个囚徒处理不掉，这个囚徒处理不掉。人挂上，这里再留，有机会能留一个，因为他这边丢伞是能再拦人的，但是对于囚者的位置并不是特别清楚啊。他觉得有人会去捞这个囚徒，但其实并没有。这一波的话，在最后的一个博弈当中，求生者这边赌赢了，最后完成了一个三跑啊。这把的三跑有多少观众能想得到，对吧？中间一度感觉前锋那波都被打烂了，中间一度都感觉，对吧，已经打烂了，但是这就是四黑。